那么小经呢是六方恒河沙诸佛七出广昌舌相同证同赞同劝一切凡夫专称佛名必生极乐。这话都是很简单啊，很简单的，但是它的意思呢啊，都出在于观经当中啊，出在阿弥陀经当中。以这种高度规格正式仪则尽显念佛一法超尽一切法门。高度什么高度？不是阿罗汉的高度，也不是菩萨的高度，是十方诸佛称心而谈这样的高度。那规格也是在这样的规格，就是一般的你就没有资格讲到阿弥陀经的时候，连文殊菩萨到弥勒菩萨这些诸大菩萨都是卷舌晋升的，没有一个发言的，所以他这种规格特别高。这诸佛和佛的境界，正是这个正是很庞大，东方亦有恒河沙数诸佛，西方亦有恒河沙数诸佛，南西北东上方下方，这就是十方法界全部都动起来了。所以开动员会，阿弥陀佛释迦牟尼佛讲这部阿弥陀经，就不是动员十方诸佛吗？这个阵势那非常大，讲这部经那阵势叫铺天盖地，法界卷动起来了，整个法界都为我们一个人服务，为我们这样的五洲凡夫，所以这个阵势非常大。仪则就是十方诸佛他的仪式他的规则出广长舌相。这部阿弥陀经啊，那不是那讲起来不是说我们一个凡夫在这里要拿着麦克风讲，不是这样的。那我们今天在这里学习啊，我们就可以感受到这部阿弥陀经它这种场面的博大啊，这个佛的规格之高，境界之深远，是不可啊，没有第二。这样呢，极显念佛一法，才在极处、极则、极度的来显明念佛这个法门，超尽一切法门。